大家好，我是 David， 我是 Connie。 今天我们会为大家介绍一个充满着幸福和浪漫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呢就是位于深圳市龙岗区大鹏街的玫瑰小镇。这个玫瑰小镇总面积达12万平方米，其中包括了5万平方米的玫瑰小镇和7万平方米的园林花海，入面搭建了很多有特色风格的分摄场景，包括有欧式罗马风、现代简欧风、田园花海风、现代日韩风、轻奢酒店风、简约家居风等六大主题。入面每一对准新娘新郎都是带着开心和幸福展现他们最美的姿态。在外景建筑上，我们可以找到一些很有趣的特色街道，例如一些时尚商铺街头就可以拍出一种现代无约束的自由风格。在传统中国建筑上，我们可以拍出一些搞笑的画面。在田园花海上，我们可以拍到一些清新绿草舒服的感觉。有一些富童话色彩的摆设可以拍出一种梦幻的感觉。而今年在田园的外景道还增添了两匹真的白马，只要给40元就可以骑着白马行一个圈影相，一对新人骑上白马上，倍感童话的浪漫。在欧式建筑上，我们可以拍出一种古典优雅浪漫的感觉，站在各个著名的古堡下，尽显雍容华贵、华章日彩，用最优雅高贵的姿态迎接这一份完美的爱情幸福。在每一处的角落都充满着幸福的感觉。在室内场景建筑方面，我们可以找到一些浪漫庄严又神圣的玻璃屋教堂，有法国古典高贵建筑风格的教堂，有室内古典奢华木建筑带有高贵格调的英国建筑。在室内影棚搭建了很多不同的场景，包括一些高贵的书房、简约的家居、高贵的客厅等等。我们可以见到很多对准新人在这里拍婚纱相，每一个场景、每一个角落都是不同风格的特色影相位，有很多知名的商业拍摄、电影拍摄、平面拍摄、婚纱摄影都会来这里取景，大家熟悉的周星驰电影《新喜剧之王》都在这里取景。玫瑰小镇绝对适合拍婚纱相、家庭照，或者喜欢打卡影相的朋友前来影相或者参观。我们结婚那时都曾经在这里拍过婚纱相，可以给大家欣赏一下。在影片的右上角有条连结，就是我们之前在这里拍的婚纱相。留意在节目的最后，我们会有一些的摄影贴士给大家，准备好就和大家一起游览一下这个婚摄圣地玫瑰小镇。去之前，我们可以在飞猪 App 买定入场门票，提早一日购票就可以便宜一半左右。其实很多深圳景点的门票，例如深圳野生动物园，我们都可以用飞猪买，会比现场买的飞便宜很多。今次这个玫瑰小镇的入场门票就是29元，留意每年都有一段时间是暂停开放一个月左右。购票之前，我们可以网上查询一下。去这个地方都挺复杂，因为如果由罗湖出发是没有车可以直达大鹏新区，我们要搭地铁去到黄贝岭站，再转搭 E26 巴士去到大鹏中心，在黄贝岭站的 D 出口再上电梯，出到来路面再行几步就会见到我们搭巴士的位置。我们今天就会搭 E26 号巴士搭到去大鹏中心，落车之后再转搭另一架巴士。黄贝岭对出的巴士站是一个挺热门的中转站，如果假日前来的话，会有很多人在这里等车，还有会有很多车塞住在巴士站。在落车之后同一个位置，我们转搭 M231、M232、M274， 这三架巴士都可以去到大鹏第一工业区。离大鹏中心这个车程都颇长时间，如果想争取时间影相的话，就记得早点出门口了。在落车之后没几远就会见到一些古旧的建筑，这个就是玫瑰小镇了。这个就是玫瑰小镇的入口了，但这里张贴告示说二号门要1点才开放，所以我们就要去正门的入口。
我哋沿住行嘅地方都系玫瑰小镇所搭嘅场景。呢度为每一对新人完成佢哋嘅人生大事。行到前面会见到维也纳国际酒店，但我哋唔系由呢度行入去，继续向前行，喺维也纳酒店侧边嘅停车场，先至系去玫瑰小镇嘅入口。在入口处旁边有间逆士多，夏天天气炎热，我们最好买点嘢饮入去。在士多的旁边有一条行人通道，推开这个闸就是入口了。根据指示牌的方向就可以去到玫瑰小镇，去到分叉口也都会有展板指示玫瑰小镇的入口。这里就是玫瑰小镇的入口，我们在旁边进入就会见到售票处。我们终于到达了玫瑰小镇了，门票就是50元一张，由于我们网上买了飞，所以就便宜了20元。我们出示手机收到的验证码就可以拎到门票。现在就正式开始进入玫瑰小镇的范围了。在入口处的左手边会有洗手间，而右手边就是欧式建筑风格的场景。眼前这座就是法国的拉菲庄园，可以领略到法国的优雅浪漫。好快我们就见到一对新人在这里拍摄他们重要的一刻，展现最美的姿态。这座就是温莎古堡，是英国最著名的皇室官邸，华章日彩，雍容华贵。古堡的旁边有条旋转的楼梯，很多新人都会在这里拍照。行前几步就是进餐的地方，玫瑰餐厅。有些马匹摄影棚就在这里做宣传。入面进餐就以两餸饭为主，40元一位。走出餐厅，眼前这个就是意大利杰出的雕塑艺术音乐喷泉广场，它有原生的希腊神话人物雕像。音乐喷泉广场可以感受水花四溅的欢唱节奏。咏春堂，传统中国古旧的建筑物，配搭传统的驾起服饰，可以营造出幽默搞笑的场景。这里的每一对新人都充满着幸福和浪漫，他们都忙碌着筹备自己的人生大事。虽然在炎炎夏日之下拍摄婚纱照是挺辛苦，但在每对新人的面容上都带着微笑和幸福。这里在场的摄影师都努力为新人留下最美的倩影。在传统中国建筑上面有一片很漂亮的田园花海，占地70000平方米，种满了很多七彩斑斓的小花，带给人一种清新朝气的感觉。置身于这里真是靓到不舍得离开，这里也都是一个很好的个人或者家庭打卡热点。小朋友见到这一片的花海显得特别的欢乐和雀跃。在丛林之间也都有一间透明玻璃小屋给我们影相。在热气球的下面种满了很多紫色的鼠尾草。走过这一片花海，眼前就可以见到一匹健硕的白马。这匹白马也是玫瑰小镇今年添置的，给游客骑马拍照，每一次骑一个圈收费40元。体验一下骑白马也是一件挺有趣的事。走上一片绿草丛林，以花草树木衬托，营造一个大自然的环境。还有富童话色彩的花车摆设，充满童话气氛。有儿时的玩意小千秋，有田野风格的小木屋。今天这里的花圃就未盛开。再往前行，我们就可以见到庄严又神圣的玻璃屋教堂——水晶教堂，布置了很多水晶的装饰，充满着纯洁的魅力。
个教堂，好似置身喺酸难断木嘅琉璃世界一样，透出净白嘅阳光，好似爱情一样咁纯洁。再见这一片田园花海，我们又去回介绍这里的特色建筑场景。这个西欧式的神圣教堂被一对对的新人进行进场仪式，影相拍摄，伴随着共同步进人生另一页的意义。这个很具有标志性的巨型建筑就是希腊众神之殿圣心堂，神谕就在此刻显现，我们在众神的见证下结合，月色如此美妙，这里是最圣洁爱情的目的地。还有些英国九色的巴士可以走进去拍照，还有白色古老的私家车，好像爱情一样历久如新。这个就是圣莫丽斯大教堂，一场超越时空之恋，据讲清晨第一缕的阳光会照向这里，唤醒沉睡的敲钟人，钟声响起，爱情就会随之而降。宫顶之光，千年宫顶位于伦敦东部泰晤士河畔的格林威治半岛上，是英国政府为迎接有一世纪而兴建的标志性建筑。接住落嚟是一条现代时尚的商业街道，拍出一种现代无约束的自由恋爱模式。现代 casual 的装束衬托埋高贵的晚装，带有一份新鲜的现代感。科尔玛大街是法国的科尔玛小镇，被称为鲜花小镇，是一个被色彩半木造屋和蓝色小河环抱的乡村小镇。这个入口就是化妆间，入面还有很多内景的影棚。这里就是 ISV 商业街，有很多知名的品牌林立。这里就是日韩风格的影相位，这一座就是布拉格城堡。
最后带大家参观埋呢个内景影棚，就结束今日嘅旅程啦。我哋今日玫瑰小镇之旅嘅介绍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你中意我嘅介绍，中意呢个分摄圣地玫瑰小镇。如果中意我呢一条片嘅介绍，可以俾个 like 我或者 share 俾你嘅朋友知道，同埋可以订阅我嘅 channel， 记得揿埋个钟仔，就可以接收我最新嘅影片发放。多谢大家，拜拜。最后俾个婚纱摄影小贴士大家。如果大家拍完一輯婚紗相，其实是需要经过 P 图才好看，大陆的就叫做精修，可以给大家看下个对比效果。而在大陆找婚摄公司做精修是很贵的，他会游说大家买他们的精修 plan。 我们上次被游说了做精修就$88一张，10张就差不多$1,000，但原来呢，我们拎回相底去淘宝找人执相，甚至淘宝找人订做相簿，价钱会是便宜一大截，而且收出来的效果，我个人觉得比婚摄公司精修得还要好，可能收来收去都是差不多那些东西，不会相差太远。多谢大家，拜拜。